家人们，太给力了，给不给力？太给力了，没有抢到，来，没抢到，没事。下一轮继续抢，来，下一轮直到咱们直播间抢到为止，来，家人们直接去抢，好不好？家人们，嗯，左上角，家人们，这个69米的，对吧？对，69米的叶黄素，直接去抢，来，直接送实物，看看咱们给不给力？给力，老板给不给力？家人们，给力。一种结婚直播送手机。商业黄素。如果我结婚，我直播给家人们送什么？他们说商业黄素。送冰箱，送洗衣机。哇，行不行，家人们？如果我结婚，给家人们送冰箱，送洗衣机，行不行，家人们？就这样，直接挂在福袋里面，让家人们去抢。哇，我也去抢一台。来，没点关注的，能不能把关注点上？如果有一天我结婚了，我给家人们直播间送更贵的，直接送冰箱、送洗衣机，行不行，家人们？嗯，给力对吧？大不大方，家人们？我大不大方？大方。给不给力？给力。你们支持我有没有错，家人们？有没有错？你们支持我，这几天，家人们没少在我们直播间消费，没少花米。那我也想给家人们搞一个感恩回馈。为什么上面写了2个字儿感恩？家人们，你看为什么写了2个字儿感恩？家人们，感恩为什么？怎么感恩？这给家人们59米的给家人们安排，69米的给家人们安排，109米的给家人们安排，这就叫感恩，对不对，家人们？对，有没有错？家人们有没有错？没错。59米的给家人们挂福袋，69米的也给家人们挂福袋，109米的也给家人们挂福袋，行不行？直接抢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好。支持我有没有错，家人们？没错。大不大方？给不给力？给力。来，再给家人们这样，话不多说，有些家人们说抢不到，那咱们这样，抢不到就咱们给家人们推荐一些好的东西。对。来，就好的这个名字我们不直接讲，容易违规。好，这样子我展示版拿出来给大家看好了，好不好？因为这个品的话真的很容易违规，就不多讲了。就平常上车了没？来，我们上一下。上了。上一下。让我们玉玉小哥先给大家挂个车，再给大家讲。挂了。挂好了。来，平常觉睡不好、睡不着的。然后呢，我们看到没有，有这些问题的，就是你数羊呀，数到1000、10000、100啊，往上数，你还是依旧睡不着、睡不着的，翻来覆去。有没有？有的扣1。对的，有这些问题的，你们对照一下这张图上面的问题，有的咱们扣1。对，像我们现在，比如说我们晚上看完直播，躺在床上，我就闭着眼睛，一睁开2、3点、5、6点，天亮了的，有没有这些问题的？有的扣1。有的扣1。来，我们把1扣起来啊！如果说有的，你们来看一下咱们家这款它里面的一个成分，就是能够让你们睡香香、睡着一点的，对，睡得好一点的。来，我看很多家人在抠，对，很多家人在抠。那怎么样？先给大家上一点。这样吧，你这多少1米，多少1瓶？因为这个是蓝帽的。蓝帽的。对，蓝帽的，它99块钱1瓶。哇哦！这样，今天99。2瓶行不行，家人们？今天99 2瓶行不行？行不行，家人们？我再给家人们加1瓶。来，99 3瓶，1瓶多少片？1瓶多少片？1瓶它是60片。60片。对，60。一天60片。多少片？1片。一天吃。哦，这1瓶吃2月。对，它这个只能1天1片啊。那99，家人们吃半年。睡前温开水去喝。先给家人们上10单。99。吃半年，所以给姐妹先上10单，赶紧去抢啊！对，99。99给家人们上10单，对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它这个孕妈妈、小孩还有我们年纪比较大的人，就是老人就不去吃了啊，这个就不去吃了，因为这个是管到你睡觉的。对，然后你睡不好的、睡不着的，你去买就好了。因为它这个是蓝帽子的，你们可以看一下蓝帽子的，就是这个产品，就这个产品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蓝帽子的很少很少。来，我们。99 3瓶给我挂车。对，大家也可以去体验一下，感受一下吧。今天1瓶装、2瓶装给你们也安排一下，要不要？还是直接就3瓶？直接上3瓶。行，上。99给家人们上3瓶。
对它这个你不需要10瓶、8瓶、几瓶的，它这3瓶老年人能吃吗？年纪太大了的，就70、80岁往上了的就不吃了。7、8岁改价。对，价格改好了啊。改好了吗？来，99，家人们，3瓶。7、80岁以上的不能吃啊，帅哥姐妹，7、80岁以下的能吃。1瓶49，2瓶69，3瓶直接99。对，你们想要先感受一下的，想要先吃了2个月的，你们自己去先试一下，1瓶装的，对不对？对，49块钱1瓶，也就50块钱。然后我们平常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些板子，因为我们这些不能讲，在直播间不能讲，今天太容易违规了。它们里面不仅仅是能够帮助你叫叫的，里面还有我们这些成分在的。添加了什么？我们的这些啊，守住阵地，对，VB 这些都有。就你们给大家展示看一下吧，好不好？能够帮助大家做到的是这个啊。老人吃哪一种？老人年纪大了的姐妹们，年纪大了，他真的本身就是较少，已经上车了啊，帅哥姐妹。实在年纪太大了，这个是不建议的，就是60岁以下的都是可以的。对，60岁以下可以。对，60岁以下的都是可以的。我们因为年纪再往上了，这个东西就是他们不需要的东西啊，是他们不需要的东西。正常到那个年纪之后都是较少的，像我外婆80岁了。每天6点钟睡了，4点钟醒了，对，就是这样子的。所以说我们平常生活压力大呀，工作压力大呀，哎，我睡不着，睡不好的，翻来覆去我就睡不着的，你就可以去那个感受一下。这个是蓝帽子的啊，蓝帽子的一个产品。因为像我们如果说真的60往上了的，49一瓶，家人们， 49是1瓶的，咱们拍3瓶，家人们，对，3瓶划算一点。3瓶99块钱，2瓶69，3瓶99，家人们拍3瓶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对的，3瓶啊，你们可以去感受一下。吃半年，家人们可以吃半年。来，家人们拍3瓶，3瓶划算啊，帅哥姐妹去拍3瓶的。对的，有咱们这个睡觉问题的，你就去拍就可以了。我们没有睡觉问题的姐妹，你就不需要的啊。对，来3瓶，家人们。是的，来这个我们家的这个成分可以给大家看一下的。成分也是非常安全的，对，都是这些成分。因为直播间它不能明讲，不能直讲，因为这个东西蓝帽子的产品，对，就是容易。用户216说的对。对，你们可以看一下，睡眠质量不好的，平常晚上睡不着，真的睡不着的，眼睛闭起来我也睡不着的，你们就去买。只有10单。只有10单。只有10单，家人们，只有10单。对，只有10单，帅哥姐妹赶紧去抢啊，赶紧去拍。上人，对，上人，家人们，恭喜鸭子签约成功，福袋里谢谢，福袋里有给家人们准备的啊，叶黄素，家人们，福袋里面，对，左上角的福袋还有1分钟啊，左上角的福袋还有1分钟。是的，我们可以对照一下这张图啊，看一下自己有没有这些问题，有的你们直接去买就可以了，今天的价格真的很便宜了。平常99块钱只有1瓶，今天3瓶给到你们，就等于今天3瓶，买1瓶送另外2瓶送给你的，对不对？哇！如果说你真的说，哎，我想要先感受一下、体验一下，1瓶2瓶，你们自己挑也可以。真的要性价比，就拍3瓶的。性价比高的3瓶。对，真的想要性价比的，我1瓶能吃2个月呢。对，1瓶能吃2月，家人们。对啊，3瓶就是半年。99半年。半年。半年。99半年。99就能吃半年，帅哥姐妹。来，家人们没有拍的赶紧去拍。来，我们没有几单库存的啊，因为这个东西本身就没有那么的多，我们那个仓库里面都没有那么多，所以有想要的现在抓紧时间自己看一下，有上面问题的你就是睡不着，就是睡不着的，有这些问题的，对，眼睛你闭上。咱们拍3瓶更划算，家人们，拍3瓶更划算。对，拍3瓶你们自己去算一下才多少钱一瓶，是不是？福袋还有20秒，家人们，福袋还有20秒。我们有这些问题的啊，我们可以去拍啊，帅哥姐妹可以去拍啊，放心的去拍就可以了啊。来，家人们，左上的福袋是给家人们准备的心意啊。咱们感恩回馈，感恩，怎么感恩？好东西放在福袋里面，让家人们直接去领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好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好。来，还有没有家人们想要的？这样，最后倒数10个数，来。可以。最后倒数10个数，没有拍的。帅哥姐妹，我们倒数10个数。99 3瓶，拍了3瓶的，好的。99 3瓶。对，拍3瓶更划算啊，帅哥姐妹。3瓶更划算。来，最后
没抢到，没有了吗？是不是没有了？有，还有。不是10单吗？我刚刚手一抖又多加了个0。哦。但是现在我已经给它改完了，现在只剩下5单了。只剩5单，只剩下5单了，帅哥节目。只剩下5单了，家人们。对，不是限流了，家人们，不是限流了，不是。不是的啊，还有5单，帅哥节目。来，最后5单，还没有拍的赶紧去拍。来，最后5单，咱们倒数10个数嘛，这样倒数10个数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可以。来，最后倒数10个数，来，10、9、8、7、6、5。没有付款的，咱们赶紧去付款啊，家人们。对，帅哥姐们还没有付款的，赶紧去付款，不然呢就给家人们下车了。5、4、3、2、1，赶紧去付一下，帅哥姐们还没有付的。有的家人们说我沉着稳重，家人们什么事儿什么大风大浪没有经历过。来，这个红参液态饮直接给家人们炸8份，109的，直接上8份，直接上8份，放在福袋里面，家人们直接去抢。哇，家人们这个你看，109一盒的，直接给我上8份，来让家人们去抢，来让我家人们去抢。太厉害了，太厉害了！但是这个只有加了粉丝灯牌的家人们能抢到，对，只有加了粉丝灯牌能抢。这个是专门为我的家人们准备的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来，左上角福袋，直接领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好，直接去领，家人们，109多少？109的这个红参液态饮，把健康送给家人们。来，左上角的福袋直接去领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好。没有加灯牌的，咱们赶紧把灯牌点亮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这个参很贵的，5年的长白山人参。5年的长白山人参，直接送了。家人们放在福袋里面，家人们直接去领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给不给力？好，给力。就说家人们相信我。跟我交朋友，支持我，咱们感不感恩？感恩。感不感恩，家人们？感恩。过2天上香肠，家人们一直在催我上香肠，过2天给家人们上香肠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已经准备好了，我们回家就给家人们上。对。就直接挂福袋了，直接就挂福袋，咱们直接福袋里去抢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好不好，家人们？我希望家人们永远支持我，但是我也不希望家人们只是一味的付出，我也会用我的方式去付出，去感恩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我要让家人们明白，支持我不是白支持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好。来，咱们换下一个产品，给家人们介绍一下。来，这个蛋白粉，家人们有没有知道的？知道的打个知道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哇，应该很多人都知道的。知道的家人们打个知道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对。蛋白粉。知道的打个知道。蛋白粉，帅哥节目，知不知道？知道是吧？抢到。蛋白粉，家人们知不知道？知道的打个知道，帅哥节目。看得懂吗，家人们？来，家人们看得懂吗？来，小姐姐，你平时介绍一下这个产品。来，小姐姐介绍一下这个产品。蛋白粉的话，就是我们现在秋冬天气嘛，我们换季了，是不是？是最近就是这个戴口罩的，然后经常然后阿气去医院里也要这样子的。那么蛋白粉就是你很需要的，它是给大家做到这几个字的啊，做到这几个字，你们可以去看一下。包括我们术后需要去补充的，我们也是可以去选择的，因为它里面它就2成分。一个是新西兰进口乳清蛋白，一个大豆蛋白，它就只有这2个成分，辅料没有，配料表就只有2个成分，给你们拿起来看一下，配料表它就2个成分呢，很干净很干净，而且我们这个蛋白粉是蓝帽子的蛋白粉，对，你们实体店269，对，它正常价格也是这么多，对，但是咱们直播间今天咱们是感恩活动，对，这样直接改价。129一罐，直接129。239两罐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就你们以前花1罐的钱，咱们直播间2罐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来上车，直接改价
咱们今天也不要哇，太给力了259了，直接129一罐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好，239给家人们上2罐，好不好？这2罐239上2罐，再送个杯子，买2罐的送个摇摇杯，买2罐的再送个杯子，家人们。对，就直接你拿回去直接可以泡，行不行，家人们？咱们行。什么叫感恩？这就叫感恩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家人们得多吃这个，对，多吃这个，家人是们。都可以吃的。这几个字看到没有？这几个字是干什么的？这个蛋白粉其实不需要多讲，现在很多人都在买。这中老年人啊，包括现在长身体的小朋友啊，对不对？我们青少年啊，其实都可以去喝的。包括换季了，我经常每天在办公室里，我们在公司里每天就这样子的。康恩贝，家人们，对，上市公司，上市药企30年老牌子了，而且我们是蓝帽子的那个蛋白粉啊，蓝帽子。对，蓝帽子是有国家批文的，宝贝们放心去买就可以了。放心去拍就可以了。它是国企单位上市公司，家人们，30年的老品牌，值不值得家人们支持？对，值得，值得。所以呢，赶紧去拍，帅哥姐们。看到没有，家人们？我希望把健康带给大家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对。换季，现在换季真的很需要这个温度一下高一下低，一下高一下低的。对。然后每天在办公室就阿秋的，对不对？对。吭的。对。这种就是需要我们蛋白粉。感恩活动，我要把健康带给家人们。对，分享给家人们。我不是纨绔子弟，我白手起家，农村里面的出来的山里的娃，山里的孩子啊，家人们，我不像有些啊，一出生就那什么的，我不是，我全部靠自己一点一滴打拼起来的，家人们。来，今天给家人们129一罐，239两罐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对。看得到吗，家人们？赶紧去拍，帅哥姐们，还没有拍的，咱们赶紧去拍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对，蛋白粉啊，帅哥姐们。是的，想要的现在抓紧时间，因为咱们这一个的话，配料干净，它就总共2个配料，它里面蛋白质含量都有80克的，非常适合大家，而且它保质期24个月，你多买一点买。对，保质期24个月，家人们。对，2年。好划算。对，那肯定的，家人们。什么叫感恩？蓝帽子。对。不划算的东西不会介绍给叔叔阿姨们的，你们懂得，知道吧？来，没有下单的赶紧去下单。对，你们都知道不划算的东西，老板我们2个不可能介绍分享给叔叔阿姨们，知道吧？所以你们就我们自己门店都卖的很好。只要你们能喝得上的。对，外面你得花。200多一罐，外面200多一罐，咱们直播间200多2罐。对，放心的去拍就可以了。来，家人们没有拍的赶紧去拍。今天买2罐的更加便宜点，是差不多我们平常线下。一罐是400克吗？对。外边269。2罐要478。我们今天2罐才239，相当于对半砍了这个价格。对半砍了，家人们。所以你们放心的去拍。吃多久？这个一罐的话，就是它里面会有一个勺。有蓝帽都是好东西，对。一罐吃多久？其实看每个人家里吃的量，有些人大家全家老小一起吃。对。这盖子盖的有点太牢，我还打不开。来，我来打开。它里面是有那个勺的，我们密封性什么全部做的非常好，然后里面的话还有。我经常给妈妈买。对，给我们上了年纪的叔叔阿姨买，给公公婆婆买，给自己的爸爸妈妈买。马上要过年了，咱们送什么送什么都不比送健康好。对，里面有这样的一个勺子的，一次1勺就可以了。对，你放在那个水果那个送什么都没有送健康好。对，酸奶里面、果汁里面你都可以拿去。今天家人们为了健康支持我一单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而且它里面是没有那个白砂糖啊这些的，没有甜度的。不管是送自己还是送咱们的长辈，对长辈都，咱们支持我一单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对。而且你马上过年了，你真的不知道给家里老人家买什么的，不知道给长辈送什么的，可以选，拿2罐这个去，对，很有面子了。对，今年咱们过年过节不知道送什么的，能不能支持我一单？来送健康，送健康，行不行，家人们？是的，我们里面的话成分真的实打实的成分，马上要过年了，家人们能不能在我这儿下一单？对，今年送什么？送长辈送什么就送这个，行不行？对，行。
他有蓝帽子的，行不行？对，给自己的爸爸妈妈送，公公婆婆不管送爸爸妈妈、送长辈、送帮助过我们自己的人，行不行，家人们？今天为了我，也是为了支持我，咱们也是为了送有好的东西送出去，送健康，能不能支持我一单，家人们？把好的东西送给自己的家人，帅哥姐们，给长辈，非常好，行不行，家人们？行。它里面每100克里面它就有80克的那个蛋白质的一个含量，就是每100克就有80克，它一罐有400克，所以说它含量非常的高。配料表就只有大豆分离蛋白，还有一个新西兰的浓缩乳清蛋白，就这么2个成分，其他全部都没有了，辅料没有，它辅料那个对，支持老板，对，辅料上面直接是无，你放心买就可以了。买回去自己看配料表，配料表不干净，你给我们康贝。